阿龙小书店，各位线顶的听众朋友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做工的人 Podcast， 真欢喜阁含各位伫空中再相会。今仔日咱要跟阿龙节目内底有讲到的一段书，来含各位朋友做伙做参考、做研究。今仔日要含大家做伙来研究的意思是“拆分明”。这个词的意思就是讲好清楚、讲好明、讲好别人会当了解。拆明、拆白、开拆，嘛是同意思。干那高一字嘛会使，你着甲代志拆互伊听，卖互伊误解，唔通留一个屎尾，死狗着歹背回。刷落，咱阁继续来讲这字拆。拆嘛有裂的意思，甲伊裂破、裂开。你去拆一张日记纸来，住伫桌仔顶，通好配稀奇。阮前细汉拢讲日子，无讲腊日。拆破面是咧讲双方面歹面相看，毋是真正甲面拆甲流血流滴哦。佮讲一个我细汉定咧红梅的拆厝，拆厝就是规间厝拆了了，看是要顶起，也是要做其他的用途。拆船。拆门窗、拆厝顶、拆篱笆，便若无爱的，拢会当拆。囡仔时，若含阮小弟规厝间扩扩装，乒乒乓乓、乒乒乓乓，都会去互骂讲：“恁是咧拆厝哦？”拆药啊，就是摕先生开的药单去药房买药啊。拆股，就是甲本地合作伙的股份拆分开。无阁继续合作，拆车票就是去买车票。英国的车票是归本的，你若去加买票，伊会拆一张予你。时代进步，车票嘛对咧进步。现出时的车票，若毋是用印的，就是显示伫手机啊，已经无拆这个动作。毋过买车票，有哪有人讲拆票、拆车票、拆车单？伫遮嘛，补充予大家了解。安尼，咱今仔日的阿龙小书店就小介到遮，请各位听众朋友继续甲阮支持甲鼓励，有闲再来哦。